Focus 国际话题，我是彭慧云。新闻开始，我们还是带您聚焦在中东局势。可以看到，以色列北部周一再发生遭到袭击的事件，这是黎巴嫩的真主党发射了火箭。不过同一天，以色列的军队也有动作，他们进攻了黎巴嫩北部的城镇，传出造成当地至少21人死亡，另外还有8人受伤。详情我们要连线给国际组的记者杨晴。路旁建筑瞬间冒火爆炸，喷飞的碎片从天而降。以色列北部周一遭攻击，真主党又发射火箭。一辆汽车窜火烧得焦黑，但不止这里，同一天台拉维夫市中心也响起空袭警报。街头驾驶汽车逃逸，以色列军方宣称真主党发射3枚炮弹，全数遭到拦截。另一边，以色列持续进攻，深入打击黎巴嫩，传出连北部地区都被锁定，基督教城镇遭空袭，一共造成至少21人死亡，还有8人受伤。现在面临战火威胁，贝鲁特有高档餐厅协助分送食物给民众，不少人一家大小抢援助。眼看中东冲突未解，各国不断呼吁各方克制。中国大陆外交部长王毅周一和以色列外交部长通话，希望能终结人道灾难，并在加萨实现永久停火。而以色列这一波的行动是为了报复一天前真主党的攻击吗？因为真主党呢用无人机来轰炸以色列的北部军事基地，而且成功的命中目标，造成至少4名以军死亡。那么以色列的防空系统明显的是被突破，这也显见了真主党的突袭战力加以进化。另外再加上伊朗远程空袭的威胁，所以这也导致了美国宣布要驰援以色列先进的萨德防空系统，同时还会派出100名的美军前往协助操作这项武器。另外以军呢还攻击了联合国黎巴嫩临时维和部队，炮弹伤及了维和部队的人员，这个也引发国际众怒。以色列军在过去24小时持续空袭黎巴嫩首都贝鲁特的中心地带，造成20多人死亡。周日真主党展开报复，以无人机攻击以色列北部海法的军事基地，并成功命中目标，造成4名以色列军人死亡。真主党无人机竟然能躲过防空警报系统，以色列政府已经下令调查。 We are now busy contacting their families.All of the soldiers at the base were instructed to call home and update their families that they are okay. We are managing the incident. We will learn from and investigate the incident.以色列防空系统被突破，显见真主党突袭战力进化，加上伊朗远程空袭的威胁，周日美国宣布增援以色列先进萨德防空系统，并派100名美军前往协助操作武器。Yeah, certainly the U.S. does not want to fight this conflict, as you pointed out, Michael. And, you know, having 100 or so soldiers on the ground is, you know, a bit of a significant presence, but it's not unheard of. We've deployed this.System to Israel before at least twice, once as early as 2012 and the second time in 2019. 真主党发射大量火箭炮袭击，明知绝大多数都会被拦截，但仍不计代价。专家分析，其目的是要凸显以色列入侵黎巴嫩没有正当性，要动摇国际对以色列的支持。אני הנחיתי את כוחות צה"ל מהמטה הכללי ומטה.שכל מקום כזה לא רק שיושמד אלא שלא נאפשר את חזרתם של המחבלים אל תוך המקומות האלה זה הדבר החיוני על מנת לשמור את ביטחונם של תושבי הצפון上周五，以军攻击黎国南部的联合国黎巴嫩临时维和部队，破坏他们的基地大门闯入，还朝内部人员发射烟雾弹，造成15人送医。前一天还有2名维和人员遭以军炮弹所伤，事件也引发国际众怒。法国和意大利政府都召见以色列大使，以示抗议。Dell'area, come sapete, il quartier generale della missione UNIFIL e due basi italiane sono stateraggiunte da colpi di arma da fuoco sparati dalle forze israeliane e quindi non posso anche come Italia tornare a condannare quello che è accaduto non è accettabile viola quanto stabilito dalla risoluzione 周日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对联合国秘书长古特瑞斯喊话要求维和部队立即撤离黎巴嫩战区 אנו מצרים על הפגיעה בחיילי UNIFIL ואנחנו עושים כל שביכולתנו כדי למנוע פגיעה זאת
אבל הדרך הפשוטה והמתבקשת כדי להבטיח זאת, Mr. Secretary General, get the UNIFIL forces out of harm's way. It should be done right now, immediately. 维和部队是在联合国安理会授权下，在世界各地战区维持当地秩序。联合国近日的报告也指，以色列已经进行多次违反国际法的攻击。以国则反驳，真主党躲在维和部队后面才会引发冲突。联合国秘书长古特瑞斯拒绝将维和部队撤出黎巴嫩。其实以色列军队同样为了自保躲在巴勒斯坦平民的后面。根据纽约时报报道，以军在进入哈马斯危险区域时，会逼迫上靠的巴勒斯坦平民走在前面当人肉盾牌，以防遭埋伏或是踩到地雷。以军近日又加强对加萨的攻击，周一空袭加萨中部医院，造成三人死亡。两周前，伊朗对以色列进行大规模空袭，以色列威胁发动致命报复，但至今尚未采取行动。伊朗外长今日也对外表示，对以色列的回击没有任何红线。We are prepared for any kind of circumstances. We are ready for war, but we are also ready for peace. This is the definitive stance of the Islamic Republic. We are entirely ready for a military conflict. We are not afraid of war.But we do not wish for war. 以色列很有可能攻击伊朗油设施，国际油价势必受冲击，尤其是在美国总统大选期间，油价的起伏也可能影响选举最后的结果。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美国的国防部宣布要向以色列提供了萨德系统，以色列传出将对伊朗展开报复行动。对此，伊朗的外长阿拉格奇就表示了，目前伊朗与美国的非直接对话是已经暂停，强调在保卫国家人民还有利益方面，伊朗是没有红线的。阿拉格奇表示，伊朗已经多次表明不寻求战争，但是也为可能发生的所有状况做好充分的准备，并且强调在目前的危机缓和之前，伊朗看不到与美国进行对话的基础。那么根据华盛顿邮报的报道，预计以色列将在美国总统大选之前来对伊朗实施报复，但是总理纳坦雅胡也向美方保证，他们攻击的行动只会针对军事目标，不会波及石油跟核子设施，为此就是来换取美方部署萨德反飞弹系统。而我们追踪第一线现场要连线到的是 TVBS 的国际新闻评论员于文琪。文琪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今天来向文琪持续请教的就是关于这一套由美国愿意暂时来派驻到以色列的萨德系统，这是美国国防部在周日的时候宣布的消息。那同时呢，也还会派遣100名的官兵来协助操作这一套萨德系统。那么可以看到，中东冲突爆发以来，美国是首度的派遣了大量的兵力前往到以色列。就想请教文琪说，为什么拜登政府在此时会有这样子的大动作的回应呢？而中东局势的不断变化也会不会成为影响美选的一个关键？先看到就是说，我们知道那个10月1号的时候呢，伊朗对以色列是发射了200枚的飞弹哦。那自从发射这些飞弹之后呢，其实这整个世界都在等着看以色列是否会报复攻击伊朗的油田或者是核武研究的基地哦。如果说是攻击油田的话，势必会将造成世界油价的大涨。那如果是攻击核子武器研究基地的话呢，则会是被认为是跨越了与伊朗的红线哦。还好今天呢，根据华盛顿邮报是说，以色列似乎已经向华盛顿保证他只会攻击伊朗的军队，因为担心呢以色列的报复行为会影响到世界的局势，当然也会影响到美国的总统大选哦。那美国是担心呢，以色列一旦反击之后呢，伊朗的会再严重的报复，因此呢，拜登决定要给以色列这个萨德反飞弹系统，并且派了100名的美军来帮忙操作。那大概要一个星期的时间哦，来部署完成。那我的估计是呢，一旦这个反飞弹系统部署完毕之后呢，以色列就会开始展开对伊朗的报复行动。那虽然呢，以色列的空中防御系统我们知道是十分的巩固哦，但还是有伊朗的飞弹是击中了以色列的领土，而且呢，上个星期天黎巴嫩的真主教
真主党的这个无人机呢，也成功的攻击了以色列军队的基地，造成以色列有军人死亡，还有好几个人受伤哦。可见真主党呢，虽然已经是被以色列强烈的轰炸，但是还是有办法伤害以色列。那根据《纽约时报》呢，是说以色列的防御雷达是能够侦察到快速移动的目标，像是飞弹，但是对于速度比较慢的无人机哦，反而是没有办法。那现在呢，美方就是必须要在帮助以色列防御还有防止以色列攻击过度的当中权衡哦，这其实一直是美国的立场。我们看到美国在乌俄战争当中呢，其实也是一直强调美方的立场是帮助盟友防御，但到底是做到什么样程度的防御才是真正的防御，当然就是一个大家都辩论的问题哦。那台湾必须要从这两个区域战争当中呢，学习到拜登政府的这个原则，当然如果换了川普政府的话呢，可能态度又会有所不一样。好，没错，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美国这边确实有点像是蜡烛多头烧了，因为不只说外交上面有这样非常热的热战哦，那还可以看到呢，拜登还必须要顾及本地的飓风灾情，甚至为此呢已经加速了他原本要到德国的出访。现在拜登预计周四晚间会抵达德国，只有在周五安排会见德国的总统还有总理肖兹，预定呢会将讨论的是乌克兰援助计划的拉姆施泰因会议，这个会议是取消的，所以就要想请教文琪了。尽管因为飓风来袭，拜登的出访行程大幅缩减，那为什么他还坚持要低调的出访呢？还有就是对于乌克兰援助的会议现在取消了，又会怎么样的影响到乌克兰呢？所以就像你说的，拜登原来是打算在德国做3天的国事访问哦，然后本来也是打算跟法国、英国一起来做这个英德法美的四方领袖会议，主要当然就是讨论乌克兰。那还有呢，本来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也会加入，拜登还预定是跟50多个支持乌克兰的盟友来讨论如何继续支持乌克兰，但是这些似乎都因为计划的改变哦而不会再继续。那拜登行程现在是缩短成为一天呢，算是他任内结束前一个第一次的正式访问德国，也会接受德国颁发的美德友好勋章。我们知道拜登现在其实是非常积极的为下台做准备，他任内当中最重要的外交事迹就是他会名留历史的就是乌俄战争以及中东问题，因此呢，拜登其实非常希望欧洲最重要的盟友都会继续支持乌克兰。但是呢，飓风 Milton 来袭是捣乱了这个计划，很多人可能会问说为什么会为了飓风而改变行程，因为这场飓风呢，不但造成佛罗里达州的灾害重大呢，拜登也必须要显示就是元首是以民众安危为第一优先。另外就是呢，川普阵营老早就为了飓风可能来临而抨击拜登和贺锦丽，还大量的散发假讯息哦，因此拜登还是选择留在国内来应付这些状况。那现在呢，美国的总统选举是选情十分的焦灼，双方都在做最后21天的这个努力哦，所以任何一点小插曲都有可能会影响到选情。虽然不是拜登来选，但是他的一举一动呢，还是会影响到他的副手贺锦丽，所以他还是特别的小心谨慎。好，要谢谢 TVBS 的国际评论员余文琪今天带给我们他的独家观点，谢谢你。谢谢。好，另外来带您看到是随着企业的需求增加，现在看到的是 AI 浪潮是不是又活过来了呢？因为可以看到 AI 巨头辉达的股价周一创下新高，也带动了辉达的市值突破了3.4兆美元，直逼苹果。现在看到的是 Google 的母公司 Alphabet 还有微软以及亚马逊等科技龙头都展开了 AI 的军备竞赛，这些企业在 AI 建设上的支出上有很大一部分都是流向辉达的，因此辉达可以说是最大的赢家，周一的股价就已经上涨了2.4%，创下了历史的新高。那么今年以来呢，辉达的股价已经上涨近180%，市值突破了近3.4兆美元，已经直逼了苹果的3.5兆美元了。科技股尤其是半导体股表现强劲，包含了像是安谋、高通都收红，推动了周一的美股上扬，标普500还有道琼指数也都是创下新高的。但是投资人对于中
中国大陆上周公布的财政刺激方案感到不确定，因此可以看到中概股包含像是阿里巴巴跟拼多多都是走低的。好，这次美国大选当中呢，经济是很多选民最关心的事了。两党都端出了牛肉，都准备要协助首购族来买房。也传出了民主党的候选人贺锦丽，他希望的是他上任之后可以松绑对房地产市场的监管。但是很多人还是对于房市的未来感到很忧心。We'll take on corporate landlords and cap unfair rent increases.扛着住房正义的大旗，在炒得火热的美国总统大选当中，房产问题成为焦点。比起现任总统拜登对于房产的严格管制，外界认为贺锦丽如果上任，做法将会有明显的转变。They feel confident at some level that she's gonna maybe have a lighter touch on regulation. The policies from the federal government, especially that are aimed at increasing housing supply, should also look.At competition. 共和党总统候选人川普除了要借由减少移民降低房产需求量，并且同样提出要松绑不必要的监管。Republicans have a plan to bring down prices and bring them down very, very rapidly. 目前美国缺房的情况有多严重？尽管到七月底已经有150万户新房落成，但还是赶不上房产市场的需求。The amount of inventory that we've seen increase.Has taken the level of existing home inventory to 3.8 months. Normal is 6. Which is estimated anywhere from 2 to 8 million. Some people put it at even 20 million housing units that be assured.通膨加上升息的压力，更是让房产市场出现跟以往不同的变化。We're absolutely seeing a trend of consumers, home buyers moving from California to the Southwest and Texas, moving from the Northeast to Florida and Georgia.Because of a lower cost of living, less state tax, better weather. About half of the new home sales in the country are in 10 cities, and that includes 4 cities in Texas. It's much faster to get zoning and entitlement improvement. And so as that happens, then you can move it through the cycle faster. 房产需求的集中也让大部分的房产市场都落入特定开发商的投资范围。You're seeing cities like Tampa as an example, where today the top 10 builders have more than 80% market share. That just makes it very hard for any new builder to get a foothold. Top 10 builders combined had 10% market share. Today, only 3 decades later, the top 10 have 50% market share. And Horton, the biggest, has 15% market share. So the concentration has been accelerating. My team estimates that about two-thirds, 70% of the unit growth that the big builders are delivering is from acquisitions. 也因此拜登政府开始祭出严格的法规来减少部分房产公司独大，但缺乏市场竞争也成为住房短缺的重要原因。The average builder, when I started in the early 90s, would tell the consumer that they would deliver the house in 40 or 50 days. Over the course of my career in the last 30 years, that went from weeks to months.So it's incredibly unusual that you have an industry where you have negative productivity, essentially, where it's getting longer versus shorter. To be honest, it's not like the house is super more efficient or more tech friendly than it would have been before. 包括人力跟金流，还有法规等各项问题，都是造成美国缺房的幕后推手。两位总统候选人虽然都积极表态，在包括法规还有首购族买房补贴上，都会提供一定的帮助，但。专家认为，十几年来导致的缺房问题很难在短时间解决，住房正义恐怕也只是沦为竞选时的空头支票。TVBS 新闻综合报道。除了经济以外，在美选当中，这个很多人在关注的话题就是美墨边境还有非法移民的犯罪问题。这一回，我们 TVBS 华府特派记者倪家辉亲自前往到亚利桑那州的美墨边境，他深入到边境最大的关口城市，叫做诺加利斯。这两边美墨两边一年的贸易额就高达了300亿美元，有不少民众都是在这两座城市间穿梭，当中呢，很多人还是拿双重国籍的。我们在美国亚利桑那州的边境城市 Nogales 旁边这个9公尺边境墙的另一端也是 Nogales， 不过是墨西哥的 Nogales。1915年，一道墙把 Nogales 这个城市一分为二。
对当地居民来说，这道墙是他们生活的一部分。而在选举期间，像这样子的边境城市也成为焦点。对外地人来说，一转进 Nogales， 最先注意到的是绵延山坡上的边境墙。站在墙边，你听得到墨西哥那头传来的狗叫声，你看得到墨西哥那头的街景。这里的边境墙不光是成排直立铁桩，还有一层层带有刀刃的刺网，这是在川普任内才加上去的，用来阻止他口中无法无天试图进入美国的罪犯。Nogales 在西班牙文的意思是核桃树。亚利桑那 Nogales 是一个人口20000、步调缓慢的小镇，90%的人能说西语。这是亚利桑那最忙碌的关口，光是美墨两个 Nogales 一年就有将近300亿美元的双边贸易，37%的墨西哥农产品经由这进入美国。We're very used to living a life that involves two countries to become one community. 在 Nogales 出生长大的 Evan Corey 是音乐家，也是艺廊负责人。主要商店街上的婚纱店和饰品店是家族从祖父开始经营的生意，到现在已经77年。Evan 说，现在生意不好做，部分原因和边境动态有关。他们主要客源来自墨西哥，要通关得花很多时间。但更让他担心的是外界对边境城市的误解。My main concern is a misunderstanding of what it's actually like to live here, because it's a very safe community, very peaceful community, and one that thrives on the fact that we're binational. So that's one of my concerns, the fact that we don't get a lot of publicity about what it's really like down here. 这里的居民很习惯穿梭在边境两个城市之间。16岁的 Ivana 和17岁的 Alexa 都有双重国籍，住在墨西哥，每天跨境上学。I feel like as someone who has lived here all of their lives, I've kind of gotten used to it. It's become like my normal thing. The media paints like a really horrible picture of it's like this horrible place where like so many crimes happen. But in reality, it's just like a very small, especially here, it's like a very small knit community, and you kind of get to experience, like I said, both sides of like culture.So it's usually very peaceful, especially over here. You don't get to see a bunch of crimes or anything like that. It's like very weird. I feel like nowadays with elections especially coming, it's the first thing that it comes to mind. Like, oh, you think about Mexicans at the border, and it's like, oh, they're coming here illegally. They're coming here because they want to take opportunities from us. But in reality, many people, especially in border towns, are Mexican Americans that are born in here and simply live in their country.移民和边境安全是亚利桑那州的主要议题。在决定美国总统大选胜负的摇摆州里，亚利桑那是唯一和墨西哥相邻的州，但在 Nogales 却看不到候选人的竞选标志。I guess we're more united in our political beliefs here, and we just want things to be peaceful, you know. And but it's true, we're not as divided as other larger urban areas. I'll be voting for Kamala Harris. I'm excited about.Her as a candidate, and her values are aligned with mine. Well, I was looking at the fence with those kind of very dangerous knives, and when the people, if the people don't know, they jump and they're gonna die. They're gonna cut up themselves. I'm not against the border protection. I am against this kind of things that kill people.Carlos 不透露总统要选谁，只说他支持人道和公民权利。TVBS 新闻黄松普尼加辉，美国亚利桑那州报道。接下来把焦点转回到国内，看到尽管解放军的围台军演是13个小时结束，那么今天清晨6点，我们的陆军在屏东东港大鹏湾还是举行特种地形跳伞训练。详情由连线记者蓝挺莹。军机飞过，人员依序跳下，打开降落伞，在水上顺利降落。15号清晨6点，陆军特种地形跳伞训练班在屏东东港大鹏湾国家风景区举办特种地形跳伞训练，不同于陆地，而是在水域进行跳伞。参与的训练人数有27人，使用的军机是 C-130 运输机。而空跳高度有1250英尺，分为5波次，每波次5到6人降落，相当壮观。而选在水域的目的是在于提升作战的灵活性，尤其是在敌方高征收的压力之下，强化多机型载具的跳伞能力，应对未来可能的战争场景，确保面对不同威胁时，部队能够迅速反应并完成任务。
厦门因为距离台湾比较近，所以当地的民众对于台海局势一向关注。那么这一次呢，解放军进行所谓的联合利剑 2024B 的演习，就引发了厦门市民热议。有不少民众是透过网络来了解相关的细节的。我们要连线的是目前人在厦门的 TVBS 资深特派记者陈向如。现在我所在的地方呢是福建的厦门，我后方呢就是厦门大桥。其实呢，厦门民众他们对于联合利剑 2024B 演习呢是有一定了解的。先来听听民众的说法。请教一下，你知道联合利剑演习吗？知道。从哪边知道？新闻上、抖音上，挺好的呀。为什么？因为感觉那些像小孩子一样太调皮了嘛，该揍就得揍嘛。会不会觉得现在的演习越来越频繁？还好。还好，在家门口想怎么玩就怎么玩呗。一方面，厦门它作为距离台湾比较近的城市，民众一直以来对于台海的局势变化相关的动态呢，都会比较关注。而这一次联合利剑 2024B 的演习呢，是东部战区组织的一次重大的军事行动，具有重要的意义和影响力，包括了官方的媒体，例如厦门日报等，对于这一次的演习都有相关的报道。那么当然，通过了媒体的报道，厦门的民众能够获取到关于这一次演习的讯息，包括了演习的时间、参与的兵力以及演练科目等内容。而另外一方面，像这样子大型的军事演习，通常都会引起比较广泛的社会关注和讨论。在厦门的网络平台等，其实呢，大家呢都会互相的交流和分享关于这一次演习的讯息和看法，从而进一步加深了当地民众对于这一次演习的了解。针对解放军的围台军演，继美国国务院之后呢，美国的国防部也有发声明，他们强调正密切关注，还抨击中国大陆这个军事施压是不负责任，而且会破坏区域稳定的。上个礼拜，白宫已经提到，台湾总统在双十发表谈话是长久以来的传统，但是中国大陆却选择利用这样的机会来采取挑衅的军事行动。美国国防部就强调了，美军在印太地区的威慑依然强大，对于区域内的部署和运作都有信心。声明指出，台海和平稳定攸关全球利益。那么，尽管中国大陆屡屡挑衅，但是美国会持续的推动对自由开放印太地区的共同愿景，维持依循《台湾关系法》、美中三公报以及对台六项保证的一中政策。不过，就在这个美国的国务院罕见的对于大陆解放军的环台军演表达严重关切，而这个也是继2022年美国前众院议长佩洛西访台中共军演报复之后，语气最强烈的一次。那对此呢，大陆的外交部有做出回应。如果美方真的在乎台海的和平、稳定和地区的繁荣，就应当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切实将美国领导人不支持台独的承诺落到实处，停止武装台湾，停止向台独分裂势力发出任何错误信号。好，那么解放军不止进行了军演，甚至在国台办也公布了新一波台独顽固分子的制裁名单。那其中一位呢，就是联电的创办人曹新成，对此他是非常呛辣的回应，他说他考虑要来控告国台办的发言人，因为他们对他是进行了公然恐吓，说如果他们要来台湾，就要把他们送进法院。这个国台办这些发言人呢、啊，对我公然恐吓，啊、哦，所以我要把他在法院立个案，以后他们到台湾来啊，要送他进法院。被大陆国台办列入新一波台独顽固分子名单，联电创办人曹新成呛辣回应：国台办呢是枪对我害怕，为什么害怕？因为他们就乱臣贼子，啊、哦，所以我经常指出来他们这个乱臣贼子的种种恶行，瞬间仿佛得到光荣印记，更对共军围台军演加码开枪。今天中共敢不敢打台湾？当然不敢啊！今天就想叫他吓唬你啊！你跟中共讲不要来这一套，没有用了啊！回去管好自己的事情。但中共为何要军演？国台办称是要震慑台独，针对的就是总统的国庆演说，主张两岸互不隶属。而恰巧这场印太战略智库成立活动，代表总统来的是副秘书长何志伟，致辞仍主张两岸平等。我们希望中国可以回应国际社会的期待，
能够发挥大国的影响力，和台湾和世界一起承担国际责任。毕竟国台办说出军演的理由，听在绿营人士耳里，并非是想惩戒台独。我觉得中共其实不断的在寻找各项的借口，来企图透过文攻武吓的方式来胁迫台湾，那来服从他们期待的一中的一个原则。我想不论任何的言论，他们目标不会任何的改变。我觉得一切看来似乎都是借口而已。中共拿总统年度演说当作对台的军演借口，任国际社会都不被接受。 TVBS 新闻刘立成、李宗泽台北采访报道。好，画面中您看到的这位少年，他很厉害，他是尼泊尔年仅18岁的少年尼玛。他日前完成了成功登上了海拔8000多公尺的西夏邦马峰，成为成功登顶世界14座最高峰最年轻的攀登者。完成这种创举之后，他就在社群平台上面分享，他说想要向年轻一代的人证明，登山者的刻板印象是可以被超越的。在众人簇拥之下，开心挥着手，眼前这名披着满满丝巾和花环的男子来头可不小。这名年仅18岁的尼泊尔少年尼玛日前登上海拔8027公尺的西夏邦马峰，尼泊尔民众敲锣打鼓，甚至跳舞迎接尼玛凯旋归来。这次成功挑战让尼玛成为成功登顶世界14座最高峰最年轻的攀登者。尼玛早在2022年开启他的攀登旅程，当时16岁的他成功攀登尼泊尔海拔8163公尺的马纳斯鲁峰，而每次攀登时，尼玛身边都有一位攀岩伙伴。完成创举之后，尼玛在社交平台分享感受，他说要将记录献给自己的好搭档，这次登顶更是想向年轻一代的人证明，登山者的刻板印象可以被超越，自己不仅仅是向导，同时也是开拓者。尼玛字字句句流出的温度，也让众人感受到他的热情和力量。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南韩的高龄化已经成为了隐忧。根据南韩官方的预测，65岁以上的高龄人口会从现在的占比不到20%，到了2072年的时候会成长到约48%，也就是说接近整体人口的一半。而且韩国人的预期寿命届时将提高到91.1岁，但是大部分的长者都可能没有办法安心养老，很多人都会担心老人贫穷。以2024年为基准，全球人口一共有81亿6000万。南韩统计厅预测，约50年后的2072年，全球人口将增加到102亿2000万，但南韩人口预计将从5200万减少到3600万。세계인구가25%증가할때，한국은30%넘게감소하는겁니다。이에올해세계29위인한국인구순위도2072년엔30계단하락할것으로전망됐습니다。最大的问题是，50年后的南韩也摆脱不了倒数第一的出生率，同时高龄化速度将更加快。南韩官方预测，今年占南韩整体人口19%的65岁以上高龄人口，到2072年时将达到约48%，接近整体人口的一半。이렇게유소년인구가줄고노인인구는늘면커지는건부양부담입니다。통계청은생산연령인구100명당고령인구비율인노년부양비가2072년에4배가까이증가할것으로내다봤습니다。세계에서세번째로높은수준입니다。韩国人的预期寿命将从2022年的82.7岁提高到2072年的91.1岁，但活得久不见得活得好。南韩将迎来高龄者1000万名时代，其中大部分长者无法安心养老，老人贫穷的忧虑加深。지난해기준으로보면고령자인구의38%인213만여가구가혼자사는것으로나타났습니다。이들중절반가까이가생활비를스스로마련했습니다。不少南韩高龄人士在退休后重回职场赚生活费，独居高龄者的就业比例32.8%，比去年上升了2.2个百分点。80岁以上的就业比例也扩大到约20%。안주일자리있어야겠죠지금현재로서는주된일자리에서밀려난다음에노인분들이다취약노동으로가거든요60대는정년을연장하는방식으로70대는
专家建议，要解决老人贫穷问题，应该调整按年龄细分的老人雇佣政策，帮助年长者开启第二人生。首尔这一间行政大楼里新开幕的咖啡厅，就聘请了年长者来担任咖啡师。이정도면몇점정도주실래요10점만점에제가했으니까8점 만60세이상어르신들이커피를만들어드리는시니어카페입니다이곳에서는총8분의시니어바리스타가교대로근무중인데요아직오픈한지얼마안돼4、5명의인원을추가로채용할예정입니다在咖啡厅开启人生下半场的咖啡师们，因为忙碌感到幸福。큰아들결혼을시키고나니까너무마음이허전하고집에있으니까우울증이올라그러더라고요바쁘긴한데너무재밌어요그래도일이없는게더힘든것같아요南韩地方政府加强辅导年长者就业，集中在咖啡厅、便利商店等年长者较能接受的工作场域。不只是单纯维持生计，而是让年长者在获得收入同时，也得到工作成就感。주문하신음료나왔습니다맛있게드세요 TVBS 新闻综合报道。为您插播刚刚收到的最新消息，来看到是南韩的联合参谋本部表示，北韩一如前几天的预告，在台湾时间上午约11点左右引爆连接了南北韩的京义线、东海线的铁轨与道路，爆破位置就在军事分界线以北，是由北韩掌控的路段。对此呢，南韩正加强的监控北韩的动向，有更新的消息，我们也会随时带您更新掌握。好，另外来带您看到是中国大陆呢，现在面临严重的性别比例失衡，男性的人口是比女性多了3000多万人，再加上高聘金的习俗，让很多适婚年龄的男性转而到非洲找老婆，而这种异国婚姻生活的影片也成为了社群媒体上另一大卖点。The big one or the little one?来自非洲的年轻女生伊曼与大陆丈夫一起打理柿子园，这对夫妻是透过伊索比亚婚姻中介所认识，见面3次后步入婚姻殿堂。Now after he come here, he changes mind. I think so, and we will be here. 伊曼离开故乡来到大陆，与老公一家一起生活，吃饺子，吃炒青菜，但大陆以白为美的审美观让她很尴尬。譬如婚纱照，她的肤色被修图到自己都不满意。I don't like this. 太白了，太白了，白一点更好看了。What we gonna have eat dinner tonight? 什么？我们今晚要吃晚饭？语言不通，这对中非夫妻对话只能依赖翻译软体，怎么看都不符合现代爱情观。但按照大陆农村说法，先结婚，爱情自然会来。Kom je als man hier uit een arm gezin, dan is trouwen haast onmogelijk.Je moet hier namelijk een bruidschat betalen. En dat betekent dat de familie van de man 10.000 euro's overmaakt aan de familie van de vrouw. En voor veel mannen zit dat er simpelweg niet in.大陆男女比例严重失衡。2023年人口统计，男性比女性多了足足3097万人。加上高价聘礼盛行，男生找老婆难上加难，不少人因此将目光锁定非洲。彩礼的话，我们这边就是10万左右吧。他们那儿我给了他父母就是。9000块，光是聘礼差距就超过10倍，而且丈母娘也不要求有房有车。越来越多大陆单身汉前往非洲寻找另一半，但文化语言都不同，也考验婚姻走得长久。TVBS 新闻张志敏、蔡怡杰综合报道。媒体联合发声抗议，大型数位平台长期侵权，应该尽快建立新制度。报纸纷纷在头版登出媒体共同声明，表示大型数位平台严重影响台湾新闻媒体产业，形成极不公平竞争关系。认为大型数位平台本身并不投资于编采制作内容，却大量取用各大新闻媒体耗费人力物力所生产的内容，进而吸走庞大数位广告。一起来重视，就是媒体的新闻呢要有偿使用，而且需要是一个公平竞争的环境。而且督促我们的这个不管行政单位或者是立法院啊，赶快立法。不止台湾，世界各国媒体都面临相同困境，像是澳洲、欧盟、加拿大、美国加州都已积极立法介入，要求扭转大型数位平台不公平侵夺媒体获利的现况。去年大概台湾我看到的数位广告大概是480多亿啊，那么
这个 Google 的账面上看到的是他拿走了200多亿，包括平面、电子、数位媒体提出共同声明，表示议价仲裁依法应尽快在一定期限内完成，就怕能解决大型数位平台和新闻媒体业者之间不公平、不对等的问题。TV 的新闻综合报道。台铁又有离谱的出包事件，这是观光列车明日号爆出了少挂一节车厢，让上百名乘客干等，而且还隐匿两天未报。真的五星级啊，但是我们的表现啊是零星级的低级的错误。低级错误说的就是顶级观光列车明日号居然少挂一节车厢都没人发现就出发，但更傻眼的。很抱歉，我真的很抱歉哈，这个是你刚听说啊。对，我今天才知道这个事情。Oh my god！ 那这个我想我确实是刚听起来感觉是不可思议的。少挂车厢，台铁瞒了两天都没回报，交通部直到被质询才知道。少挂车厢的是10月12号6004车次的明日号，从七堵吊车厂紧急回送车厢到南港站，加挂后才重新再出发，总共 delay 了29分钟，影响上百名乘客。一节车厢无挂，这哪敢那讲我全家要出游，啊去到目的地回头才发现，哎，那减囡仔那会减载一个啦。但怎么会漏挂？一般来说，明日号正常编组五节车厢，三厢客车、一备餐车跟一餐车就会少的就是客车。台铁解释是前一晚负责客车车号编组同仁误执报单，编组的副站长也没发现，但会检讨疏失跟惩处。停工的这个程序没做好，那确实事实上来说是该检讨没有错，但是我觉得台铁公司如果只是从这个事件里面去检讨到员工的问题的话，那我觉得他是没有看到说，其实现场的员工其实是拿着过低的薪水跟人力缺乏底下来做这些事情。正常 SOP 第一关有客车车号编组同仁检核行车电报所附的报单，第二关编组副站长再确认，第三关也要跟行控中心相互检核，有3层的查核机制。台铁强调未来会加强落实，避免再出现车厢漏挂的离谱状况，让五星列车评价大打折扣。TVBS新闻李建伟家庭台北总报道。有加拿大的饮料公司推出了罐装真奶，但是都没有提到材料是来自于台湾，这让演员刘思慕很生气。I thought it was fine, but I, you know, I'm concerned about this idea of disrupting or disturbing bubble tea because it's something that's very near. Why there can be new takes on things? 谈到最喜欢的珍珠奶茶，突然表情严肃。演员刘思慕近期登上实境节目，面对加拿大奶茶公司负责人带来的新产品，表现出不满。I am studying your can, and I am looking for anything.That tells me where boba came from, and where boba came from is Taiwan. 不留情面，当众直问，直呼一看就知道这是来自亚洲的食材，厂商却只字未提发源地，还用更健康的名号美化。刘思慕气愤不过。In America, I'm the spokesperson for bubble tea. 喝了几杯啊，哎呦，没数，真的没数。我每天都想喝。两年前来到台湾就曾说很喜欢喝珍珠奶茶，这次会说重话也是希望公司能对亚洲文化多一点尊重。I think we hit on a really important discussion about cultural appropriation. In that conversation, by the way, I've experienced a massive wave of positivity and support, from people from every community, and I just think.That's really incredible, and I really appreciate that. 事件延烧，饮料公司也出面道歉，表示无意对创造真奶的地方造成伤害。因为英文是第二语言，所以配方没有有效传达。至于标语中更健康的选择，指的是去除人工色素、调味剂还有防腐剂，强调产品有和台湾伙伴合作研发。我觉得如果是像他们这种罐装的话，我觉得应该是需要写说，哦，这个是从台湾来的。明明不是。这个文化的人凭什么说你们的商品会做得比台湾好？在美国的台湾人也说，当地人喜欢真奶，甚至会研发各种口味。看到这样的多元发展，身为台湾人当然表示认同，但也希望商家都能标示清楚起源来自台湾，做到互相尊重。 TVB 的新闻范宇轩沈寿综合报道。你有准备好要过万圣节吗？很多餐饮店家还有饭店倒是打算要抢一波万圣商机，不止推出了派对，甚至呢还把招牌香酥鸭变成黑色的，是要来向哪一个电影人物致敬呢？一起来看。客家招牌香酥鸭裹上竹炭粉，变成酥脆脆黑黑的鸭，再放上长长培根，上来吐个舌，有没有像他？
就是他知名电影《猛毒》经典表情。台中客家料理餐厅制作俏皮餐点，致敬他，也庆祝 Halloween。不止黑压压的鸭，还有五花肉、化身魔兽、梅菜狮子头变独眼怪、蟹黄海鲜豆腐变独眼蟹皇帝、橘酱沙拉虾球变虾星人。然后我们把这个鸭子呢，象征是被猛毒入侵般的黑化，培根当成舌头，糖醋酱呢当成它的血液，橘酱沙拉虾球，橘酱也是客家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元素，来尝鲜这个万圣节料理，同时也可以吃到客家菜。客家料理欢庆万圣节烧肉餐厅也来尬一脚。卡兹炸鸡，样黑皮白脆肉，淋上鲜红以及粉红酱汁。连锁烧肉餐厅推出，你穿黑衣来用餐，完成任务就可以享用只送不卖的暗黑卡兹炸鸡。店家预计可以提升1-2成的业绩。有的吃也要有的玩，知名饭店每年都会推出万圣节派对。再一张，小朋友打扮鬼魂来尬一场，谁逃得到糖？馆内还有推出超级可爱幽灵烧麦、小木乃伊面包、粉红眼球、超吸睛。万圣节才有的猛鬼烧麦、猛鬼也疯狂的亲子走秀派对，开放报名5到30分钟就完全的秒杀。装可爱扮猛鬼，来个 Happy Halloween！ 大小朋友有多爱，各家餐饮业出奇招就能看出端倪。TVBS 新闻赖崇龙、廖文翰、林轩台中报道。谢谢您的收看，我是彭慧云，请您持续锁定稍后的 Focus 世界新闻。We'll be right back.